只有站在菊花才能明白，回忆的迷宫多么无奈，蒸发念旧的人永远无法离开。所谓的新鲜感是一时偏爱，分离后一阵显现了出来，重复踏足回忆里却走不出来。啰嗦的剧情见怪不怪，一眼就能看明白，试过的人才知结局原来无法被更改。你站在篝火旁会感受不到温暖，重复踏足回忆里却走不出来。